在稀贵金属的提取与回收领域，每一处工艺环节都关乎着宝贵资源的终极价值。作为工业炉窑的能源心脏，粉煤制备与喷吹系统的稳定与效能，直接决定了整个回收产线的经济性与安全性。该项目位于湖南，煤粉制备选择黎明重工 LM 立式磨煤机，即破碎、干燥、粉磨、分级输送于一体，所配备的一氧化碳在线分析系统、磨滚液压装置以及自动化电控装置，使整个制粉流程智能便捷、节能环保，护航生产线全周期稳定运行，以绿色智能制造推动稀贵金属高值化利用。